印度时报报道称，印度政府已经非正式要求所有航空公司禁止搭载所有中国籍乘客入境。多家印度媒体愤怒称这是对中国的报复，并提到中国有2件事让印度极度愤怒。首先，第一件事是中国突然暂停了印度航班。在11月初，印度计划赴中国的一趟航班上，200多名乘客中就有20人左右新冠病毒检测呈阳性，还有40人在抵达时就被发现携带抗体。更诡异的是，该航班航空公司竟声称严格遵守了防疫操作，而且所有搭乘该航班的乘客都有实验室出具的新冠病毒阴性的报告。其实，印度媒体早就爆料，在检测中心，员工出具假检测报告以此牟利，而且200多人航班就有这么多人感染，甚至还有这么多人甚至都有了抗体，可想而知印度疫情有多严重。而且这是防疫需求合情合理，但这还是戳中了印度人敏感脆弱的神经。一媒添油加醋指责这是对印度人的歧视，这种情况还不禁才是有毛病。印度的报复简直是无理取闹。另一件事让印度更加愤怒的是，澳大利亚煤炭船在中国港口滞留，被困在中国港口，中国拒绝他们上岸，导致印度船员在海上漂了几个月。被困的是澳大利亚煤炭船，只是恰好上面有很多印度船员。事实上，这是澳方用印度船员炒作而已。澳大利亚贸易部长显示对船员表示关切，称这是人道主义危机，还炒作这些船员在海上漂了几个月很绝望，甚至试图自杀。然而事实是，之所以煤炭船被困，是因为海关多次发现环保不合格煤炭情况发生，需要检测，还有人员防疫规定等。此外，中国从未限制他们离开，甚至还提出愿意给船员提供帮助，而澳洲货运方出于利益考虑，不愿意调整安排，才导致这种情况发生。澳方更是想用人道主义道德绑架，想要逼迫中国就范，还管什么印度船员死活？可以说澳大利亚真是挖了个坑，目的已经达到。印度傻乎乎的跳进去了，被澳大利亚利用都不知道，还气鼓鼓的要报复中国，这不是乱撒气吗？很多人认为印度总有一股迷之自信，但其实反映出印度过度的自卑和脆弱的自尊，以及面对强大邻国的狭隘心态。近年，美舰、美军机抵近中国周边海域侦察次数创下纪录。最近，美舰又做了件危险的事，美军麦克恩号驱逐舰擅自冲闯我国南沙岛礁邻近海域，我方进行警告和驱离。期间，中国军舰一直形影不离。在美舰闯南沙岛礁后，附近的三亚军事基地可热闹了。最近有军事爱好者在国际社交媒体上公布中国三亚军事基地的壮观景象。中国新的主力战舰几乎全数到位。根据卫星图指出，有1艘山东号航母，1艘075型手舰，2艘05万吨驱逐舰，3艘052D 驱逐舰，2艘054A 护卫舰，还有1艘091型攻击核潜艇，全都聚集在三亚军事基地。之前就有官方消息证实，山东舰通过海峡之后，又有照片显示075型手舰和山东舰首度同框画面。可以说，我国所有主力战舰几乎都到齐了，除了海上阅兵外，这种场景极为罕见。而且这些主力战舰聚在一起，可不是来三亚晒太阳的。在12月28日，海南省三亚海事局连发3条航行警告，在海南岛西南部、南部、东南部海域将进行为期10天的军事训练。可以说，这是人民海军前所未有的大演习，军事任务迫在眉睫。如果这次航母和075型合练的话，航母负责扩大海军编队打击范围，为075舰登陆作战打掩护。航母编队成员分工明确，各司其职，对航母形成重重拱卫。首先，055大驱和052D 大型驱逐舰担任航母编队的区域防空任务，其中055凭借强大的空情保障和通联引导能力，能对052D 和054A 进行有效监控。无论是作为航母带刀侍卫担任航母编队远程防空任务，还是率领分舰队组成航空分队，与舰载预警机和战机构成海空一体的防御警戒线。055配置的双波段雷达让其在数百公里就能发现来袭导弹和战机，然后引导舰载机在航母编队400至700公里外构成第一道防御网。接着055和052D 上搭载的海虹79远程防空导弹组成第2道防御网，而内层的海虹76和海虹70构成第3道防空火力。而054A 护卫舰能承担反潜任务，负责搜索和探测敌方潜艇，还能负责中近程防空任务。目前航母战斗群立体攻防作战训练，我们还有很长的路要摸索。在美军机军舰频繁到访我国南部海域，台海局势持续紧张的背景下，此次军事演习也位置针对意味明显。解放军战区部队展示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和领土完整的能力和决心。值得注意的是，最近美舰和美军机似乎消停了，这阵仗哪还敢派破舰来碰瓷？
今年，印度陆续开启两线作战模式，由于双线对峙点几乎都是高原地区，随着冬季到来，印军面临的压力也更大。印媒也多次报道非战斗减员的情况，有2大原因致此严重。26日，据印度联合新闻网站报道称，印控克什米尔边境附近有一处印军军营围墙突然倒塌，有3名军人在巡逻时被砸伤，随后2人抢救无效死亡，1人受伤。豆腐渣工程简直害死人。在前段时间，一名22岁士兵在印控克什米尔地区的乌列执勤时突然开枪自杀，这次自杀也是1周内第2起类似的自杀事件。其实，印度边防部队经常会遭遇一些奇异的意外，导致非战斗减员。除了印巴边境在高原对峙的印军还在硬扛，其实有2大原因致死。一方面，印边境士兵得面临恶劣环境的挑战，一方面还得面临自己的人的挑战。在上周，在中印边境一辆印军军车坠入山谷，4人当场毙命。而在6月份，当时印度北部边境附近一座桥梁坍塌，桥上运物资的军车翻车，造成车上2名驾驶员重伤。在8月份的时候，印度媒体披露印军一辆 BMP 步兵战车正在拖车上装载货物，战车被掀翻，正在现场的1名上尉被砸中，当场死亡。其实更令印士兵士气低下的还是印度后勤问题。目前印度在中印边境部署了9万士兵左右，即使印度调动所有库存，加上从美国高价购来的2手防寒服，还是有很大的缺口。最近也知道多个印高层频繁访问前线，除了示威增加谈判筹码外，同时也是为了鼓舞士气。高光不来，可能真压不住怨气。眼看着高原温度下降到-30多度，印军终于还是顶不住了。印度时报23日报道称，负责在中印边境西段与解放军对峙的印度印藏边境警察部队已经向会议申请，不少士兵出现身体不适，甚至患上冻疮、脑疝等高原病，希望能轮换到国内低海拔地区执行任务，以让官兵们能够健康休息。但是这个申请被否决的几率很大，因为莫迪正计划打算减少在这些边境安全部队、武装部队执行国内安全任务，想让他们长久部署在边境。而且对莫迪而言，这个时候撤不符合其利益，会被反对党抓住把柄，也会引发民粹主义反弹。虽然印度已经对后勤投入很大，但是防不住前线吃紧，后方紧吃，军人会以死在战场上感到荣耀，但是估计他们也没想到会以这么多奇奇怪怪的方式死去。最近这些年，很多人都在感叹中国海军新装备下水就像下饺子，极大的增强了我国海军走向深蓝的步伐。但相对的，这种崛起速度让西方国家极为担忧。最近，日本时事通讯社12月28号报道指出，和去年相比，中国海军在今年以海军为中心的活动增加了1.5倍。解放军2020年在南部海域以及台海举行了多次军事演习，此外，中国海警船也多次活动巡航。报道还援引了美智库战略与国际问题研究中心数据表明，在今年2月到11月，解放军演习和导弹发射等活动比去年同期增加了21次，总数达到了65次。除此之外，更令人担忧的是，中国大型舰艇的建造引发瞩目。在去年12月，中国首艘国产航母山东舰服役，而正在建造的下一艘国产航母也在紧锣密鼓的建造当中，预计到明年就能下水。此外，中国首艘075去年9月份下水，今年4月份第2艘就下水了，目前正在试航。这种速度实在令人惊讶，预计到2025年就能达到8艘的数量。与此同时，美国海军情报局也曾表示，中国海军5年就增加了100多艘军舰，从2015年的255艘达到了现在的350艘军舰，今年可能增加到360艘，2030年将达到425艘。而在鼎盛军事论坛就有军迷爆料，解放军海军最新建造计划，明年可能启动054B，增购20艘054A。055大区现在已知有16艘，052D 和071和075两机攻击舰都会开始产能批量。目前075总数是8艘，虽然该计划并没有得到证实，但是中国扩大规模和崛起速度确实有目共睹。但是面对中国海军的发展，西方国家心情普遍复杂，有的指责中国海军发展速度引发军备竞赛，有的心虚害怕中国海军壮大给他算旧账，有的则是优越感作祟，单纯见不得东方人崛起。但是面对一群狼，中国凭什么不发展？日媒指出，中国海军今年活动成倍数增加，那是因为什么？还不是因为以美国为主导的印太战略下，美国和盟友纷纷对中国进行围堵，美舰、美军机频繁抵近中国周边海域，空域侦察、挑衅，而美国的盟友及伙伴，包括日本、澳大利亚、印度等国频繁展示联合演习，挑衅意味十足。就连远在欧洲的英国、法国、德国都陆续表示要派军舰、航母到西太，甚至毫不忌讳地表示这就是在针对中国。
这群狼已经拉开了围堵圈，凭什么还指望中国忍气吞声？